今天给大家开箱看一下咱们这款的加特林，特别沉啊，特别沉，10多斤的一个重量。上盖，咱们打开。这是它的一个提拔，这是供电的。这个是咱们的一个主体，哇，哎呀，太沉了啊！我操，这一个手根本拿不动啊，太沉了。看一下，整个前方这些管子全是合金的，太结实，这都是合金的。这壳子，这也是金属，大面积用的全是金属啊。咱放一边，看下面。我天，这么大的一个大电池啊！看一下，这应该是14伏的一个电池，带了一些小配件。这是转接头，可以拧那个大的水瓶子的转接头，3D 打印的。看看，这是它的一个小配件。咱们现在就给它组装上看一下，看一下它都带了哪些配件。这是一个大电池，然后这是主体，这是提拔，这个是咱们这个电源的电源开关。上面这个是咱们这个下电池仓，这是带了一些螺丝配件。下面咱们给它组装上，先把前面这个提拔先给装上，找出咱们的螺丝。来，下一步安装咱们这个开关，把这个口打开，按从这里插进去，然后咱们把这个开关按到这上面，同理啊，拿螺丝拧上就可以，这几颗螺丝拧紧就可以。这上面也有开关，下面咱们装这个电池仓，在这个底部翻过来。这个是咱们这个电池仓，咱们先把这个底盖给拧上，豁口这边冲这个后方，先把咱们电池装进来，把这个线穿过来，把这个盖子这头卡住，这边这个插销把它锁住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电源线插这里，现在就可以。然后这是咱们这个脱落窗，可以看一下，没有问题。这个是咱们这个3D 打印的一个转接头，这是弹仓，打开这盖子从这里倒水弹的。你可以把这几个螺丝拧下来，换上这个转接头，可以拧咱们那个大的水瓶子，也是可以的。不用也行。不用直接往这里倒水弹就可以。这个是装在侧边，装这个位置，把螺丝拧。这就是组装好的一个状态。